我是西法和牛伊丽塔。我朋友呢最近传了一则新闻报道给我，报道上说，2018年全球消费最高的国家新加坡又荣登第一名啦。就他就很紧张问我说，你是不是在新加坡过得很辛苦？然后就跟他说，其实也没有这么严重，但他们都不相信我。所以我今天呢就是要做一个实验，我就问了一下我一些台北的朋友，一些上班族们，问他们说，你们平均如果你一整天下来在外面吃三餐的话，那你呢整天的餐费大概会是多少钱？然后他们的给我的答案是说，大概一整天下来是300到500块左右。那我今天呢我就算300块好了，那300块左右的新币大概是13块到15块，所以我今天就准备了15块新币，然后我准备要来过吃三餐过一整天。早餐呢，我就是点最传统的早餐 set。早餐 set 呢，它基本上会有2颗鸡蛋，然后跟那个吐司。吐司里面的话，它就是夹那个牛油、奶油，然后跟卡亚酱，然后它还会有一杯饮料。然后因为我点的是冰的，所以会比较贵，所以我这整个 set 加起来的话是3.8块，3.8块大概是80块台币左右。这个生鸡蛋呢，他们通常会加酱油跟胡椒，就是像这样。我刚才已经把生鸡蛋2颗都给打开了，大概就是这样。然后它会加上酱油跟胡椒，然后下去做调味，这是一种吃法。另外一种吃法呢，你也可以把那个吐司就沾一点生蛋黄，然后沾着吃，有点像法式吐司的感觉，只是它没有熟。刚吃的那种早餐 set 呢，它就是在一般的便利店它就会有的。然后如果说你想要吃它，就是有点像我们在台湾的时候，我们吃的一般早餐店一样，所以它价钱就比较平价。那如果对很多人问我说，那你为什么不吃吐司工坊，然后或者是像是雅坤这样子的早餐店，它也是会有早餐 set， 可是它的早餐 set 就是会比较贵，就会有点像我们去吃早午餐这样子。我们去吃早午餐的话，它大概价位就是都会比较贵，它一样也是会有早餐 set， 然后但是它大概会贵差不多2块新币左右。然后我们今天呢是个上班族的日子，所以不要逼我吃一般早餐就好了 ，OK？ 现在呢是中午时间，那中午时间呢我们就来新加坡的巴刹吃饭。新加坡的巴刹呢，它是一个像是吃饭的一个小区域，它里面会有很多的摊贩，然后像是什么面啊，然后饭啊，然后一些鸡饭啊，海南鸡饭这些的，或者是像我们今天选的是吃菜饭。那个菜饭呢，它是有一点点像台湾的自助餐，它就是你自己选说你要吃什么，就像我们刚刚看到的这样子。那我今天选的呢是两菜一肉，两菜我点了豆腐，然后跟炒蛋，然后还有猪排，是不是看起来是蛮丰盛的呢？这样子呢，整个吃下来这样子才3.5块，然后它的饭的部分的话，你可以自己选你要吃白饭、糙米饭，还是你要吃粥，或者是你要吃纳西兰饭，就是椰浆饭也是都有的。然后呢，它上面呢有些它会淋乳汁、肉汁，然后或者是说你是要淋他们这边也会很常淋的那种咖喱汁，咖喱汁也是可以，但我个人是不淋乳汁，然后那是不用再额外收费，也就是你要的话就是够付这样子。现在我就要来享用我的午餐喽，拜。那已经是新加坡时间6:30啦，然后你可以看到其实天还很亮。新加坡呢差不多都会7点或者是7:30的时候才会慢慢的天黑。然后呢，现在来到了我们最后一餐的晚餐时间，那就带大家去看看我晚餐要吃什么。我觉得晚餐可以吃好一点，所以我要带大家去吃大时代 Food Republic。虽然呢晚餐要吃好一点，不过我也是要看我能不能够完成任务啦。Let's go。就是我今天的晚餐，是我最喜欢的韩式料理。然后呢，它这边的这间韩式料理呢，它还有2样免费的小菜是可以一起续的哦，还有泡菜，然后跟这个腌黄瓜。然后这个的话，我今天点的是海鲜豆腐泡菜锅，然后它里面的料也是满一大锅，超好吃的。然后它还会再附一碗白饭，这是必须的。所以说这些这个整个套餐下来呢，今天这样吃是7.3块，那我还有剩4毛钱的余额。那我废话不多说，我就要去好好享用我的晚餐啦。今天的任务大成功，你看，连风都在动。
就是其他台湾的家人朋友们真的可以不用再为我担心，我过得很好。那我们就是一样，要来这边做个结尾。如果说呢，你喜欢我的这支影片的话，也记得不要吝啬的帮我订阅加分享哦。然后我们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